家好，我是强军最爱的 AI 主播李东基。影片正式开始前，为大家播报一则恶搞 freestyle， 纯属讽刺搞笑，非前世新闻，仅供娱乐。습니다。前段时间，金正恩将军自从中国参加秋山阅兵回来后，一直闷闷不乐。从今这次在视察医院的时候，终于说出了心里话。中军对身边的人说，他上次跟普大帝去看阅兵，听说他们都到奇迹研发获得150的科技。他们还提到了其中的核心技术是换气管，但是我们这里怎么还这么落后？我们搞了这么久研究出什么了？做个手术还要去买个医生费病人，是不是不想让将军再囤积100年？用尽的是赶紧组织一个学习小组，从中国请专家来培训，换气管什么的技术都要会。问题要是没有不要怕，我们军队里这么多士兵，消耗一点也没关系。为了领袖永远健康，为了让人民的太阳永远不落，凡是愿意贡献器官的，都可以封个烈士担当。终于为了让人民蓄势待一代，都能感受太阳的恩情，天天想尽办法来延长自己的寿命。让我们感恩吧，让我们朱将军万寿无疆，朱将军永远坚更습니다。长生不老是古代帝王们的梦想，有的帝王为了长生而日夜不停炼仙丹，秦始皇甚至派人远渡重洋去求取不老仙药。因为掌握至高无上权力的他们知道自己终将死去，但他们却想要永远的拥有权力。自近代以来，在号称人人平等的共产国家，人们似乎都对祝福伟大领袖万岁有执念。在毛时代的共产中国，特别是在文革时期，最经典的场景就是在天安门城楼下，100万狂热红卫兵跟着副统帅林彪举起手中的小本本高喊，祝毛主席万寿无疆，祝林副主席永远健康。更离谱的是，狂热的红卫兵们还贴出红色大字报，声称毛主席身体非常健康，并且根据生理学家与科学家的研究，伟大领袖人民心中的红太阳毛主席能享年140至150岁，这是全中国人民和全世界人民的最大幸福。最后还不忘来一句祝毛主席万寿无疆。而在苏联的斯大林时期，也有类似祝伟大领袖万寿无疆的标语，比如斯大林同志万年的标语会广泛的用于集会、标牌和报刊，以此来表达对斯大林长寿和永恒领导的祈愿。1940年代的集会口号常以此开头，伟大领袖和导师斯大林同志万年，这类标语常见于1930年代的宣传海报和官方文件。例如1937年宪法庆典中，标语牌上常写斯大林是我们的领袖，永远活着。还有诸如斯大林是我们的太阳，照耀社会主义的道路这样的标语，将斯大林比作太阳，暗示斯大林的永恒和不可或缺。1930年代的诗歌和歌曲也常以此为主题，如斯大林，我们的太阳，永远不落。而在毛时代的中国与苏联已经远去的今天，太阳之国北韩的人民依旧把祝伟大领袖万寿无疆时常挂在嘴边，几乎每次赞颂完伟大领袖后，都会以此结尾。Je crie haut et fort au monde entier, vive le général Kim Jong-un! Kim Jong-un! Jang-un! Mansei! Kim Jong-un! Jang-un! Mansei!从金日成时代起，伟大领袖金日成万岁这个经典标语就被广泛使用，常刻在山坡或建筑上。到了金正日时代，则开始赞颂敬爱的金正日将军万岁。金正日去世后，此标语仍用于纪念，强化其永恒地位。如今的金三胖同样复刻前2位胖，北韩人民高呼伟大领袖金正恩同志万岁。2012年还在两江道山坡上修建的巨型标语，先军朝鲜的太阳金正恩将军万岁，每个字高达20米，全长548米。在北韩，祝伟大领袖万寿无疆绝不仅仅是一句口号而已。据说北韩的太阳们为了能够长寿，
特意设计了像万寿无疆研究所这样的机构。从脱北者的口中也时常会传出诸如太阳们经常更换年轻的血液，与欢乐组的处男处女们共浴来维持长寿的内幕。那么这些传闻到底是真是假？北韩真的存在万寿无疆研究所吗？他们到底用哪些方法来为太阳们延长寿命？欢迎打开 Zero 档案，感谢您的订阅支持。下面将带你走进北韩万寿无疆研究所，探寻北韩太阳续命的秘诀。这张照片于1984年5月拍摄于平壤，当时的匈牙利领导人杨诺什卡达尔正访问北韩，与金日成会晤。这是一张本不应该被允许流传出北韩的照片，但却通过匈牙利的渠道被外流至西方媒体，并在几个月后在世界广泛传播且引发讨论。在这张照片中，人们发现了一个北韩官方隐藏了很久的秘密，那就是北韩伟大领袖金太阳的脖子右后方有一个棒球一样大的肿瘤。人们这才注意到了一个细节，那就是几乎在所有从北韩发布的报道中，摄影师总是从金日成的左侧角度拍摄，就连供所有北韩民众膜拜的太阳画像中的金日成也是把头往右边转，这一切都是为了遮挡太阳脖子上的瘤。其实从后来揭露的照片显示，早在1970年金日成访问北京与毛泽东会晤时，就被镜头记录下了脖子后面的肿瘤。但由于北韩的宣传控制，这张照片并未在当时被北韩或中国官方广泛发布，也未引起国际媒体关注。它只记录在外交档案中，直到后来才被历史爱好者和研究者挖掘。这张1984年拍摄照片的曝光，让这一太阳的秘密首次进入公众视野。北韩也在私下要求各盟国不要将类似照片外泄，但收效甚微。此后，类似罕见照片陆续出现。虽然不能封住外面人的嘴，但是在北韩国内，民众被严禁讨论太阳的肿瘤，甚至有北韩民众也为讨论这一肿块而被捕或送劳改营。北韩之所以要如此严防死守有关金太阳健康方面的消息，这并不稀奇。几乎像中苏等共产集权独裁国家的领袖，他们的健康消息都被严密封锁，也为拥有至高无上权力的他们最希望自己永远健康，这样才能永远把握权力。一切对他们身体不健康的报道，都是在动摇他们权力的根基。几乎就是在金日成脑后的那颗肿瘤已经变得肉眼明显可见的70年代初期，金日成开始担心起自己的健康问题。金日成的父亲金亨植的寿命就很短，死时只有31岁。据北韩官方记载，是因为心血管等多种慢性疾病而去世。正因如此，金日成才特别关心起自己的健康问题。北韩的万寿无疆研究所也就是在这种背景下才被建立起来的。万寿无疆研究所并不仅仅只是一个研究所而已。万寿无疆研究所由基础科学研究所、万青山研究所和青岩山研究所组成。万寿无疆研究院下设的第一个也是最大的研究所是基础科学研究所。现在的锦绣山太阳宫在金日成逝世前被称为锦绣山议事堂，对外称为主席府。金日成从中年走向老年，工作、睡觉的地方直到去世，一直住在位于平壤大城区美山洞的主席府。金日成的饮食、衣物等生活必需品皆由锦绣山议事堂财务处提供。为了确保金日成的长寿，时任锦绣山议事堂财务处长的申尚军于1982年即金日成诞辰70周年之际，创立了基础科学研究所，当时也被称为护卫科学研究所。基础科学研究所位于平壤大城区龙北洞，自成立以来一直隶属于锦绣山议事堂财务部。然而，在1980年代末，锦绣山议事堂财政部长申尚军因一场可疑车祸入院。同时，基础科学研究所从锦绣山议事堂财务部划归党中央财务部。将基础科学研究所划归党中央财务部的命令是由金正日亲自下达的。申尚军事故原因以及金正日将原先隶属于锦绣山议事堂财务部的基础科学研究所划归党中央财务部的动机，至今仍是未解之谜。1970年代，
金正日为巩固继任，宣布推行党的唯一领导制，清除所有竞争对手。1980年代，为了巩固权力，他还援引党的唯一领导制，将同父异母的兄弟金平日等通通软禁。时任锦绣山议事堂财务部部长的申相军对金日成忠贞不渝，但对金日成的继任者金正日却漠不关心。所以有猜测认为，申上军的车祸是金正日发出的警告。不甘心的申上军又向金日成提议成立一个新的研究所，于是隶属于锦绣山议事堂财务部的万青山研究所应运而生。作为回应，金正日扩充了1978年成立的护卫司令部第一局食品烹饪部，并在护卫司令部第二局下设青岩山研究所。由于3个研究所都服务于同一目的，且财务亏损不断增加，金日成建议金正日将它们合并。然而，金正日坚持认为要让3个研究所竞争才能取得更大的成果。于是，这3个致力于金胖家族健康研究的独立研究所被统称为万寿无疆研究所。研究所始终强调领导人的长寿和40岁以后的健康最为重要。穿过平壤第2医院，前往锦绣山太阳宫，你会看到10几栋由武装警卫把守的建筑，这里就是万寿无疆研究所。研究所聘用了研究人员、研究助理和实验室技术人员，大约2000名专家日夜不停地进行研究和工作，以确保金太阳的长寿。研究人员必须拥有卓越的背景和卓越的技能。研究人员通常来自金日成综合大学生命科学院和医科大学、平壤轻工业大学和平壤外国语大学等大学。入选研究人员需拥有生理学、微生物学、食品工程、基因工程或语言学博士或硕士学位。研究助理也需毕业于相关技术院校，并拥有至少2年的实务经验。基础科学研究所大致分为8个研究小组。食品研究小组及第一研究室下设多个研究小组，分别负责开发美味营养的食品、酒精和其他饮料。酒类研究组对第一研究室尤其重要，因为金日成和金正日都是酒鬼，金正恩也是酒鬼。除了开发长寿易饮酒类的酒类研究小组外，第一研究室还设有谷物研究小组和赋予食品风味的风味研究小组。第二研究室是一个天然植物研究小组，致力于将无污染的天然植物作为食品原料。该小组下设酵素研究组、油脂研究组及药草研究组，研究国内外珍稀药草。第三研究室致力于研究畜产品，致力于开发营养丰富、低胆固醇且美味的肉类。该实验室下设牛研究组、猪研究组和家禽研究组，并在黄海北到黄州拥有研究牧场。第四实验室致力于研究蔬菜产品，正在研究安全的种植方法，最大限度地保留金正恩食用的蔬果的风味和香气，同时避免使用化肥和农药。该实验室在黄海南道贵阳郡也拥有一个专用温室，用于种植南方水果。第五实验室致力于研究水产品，下设淡水鱼研究组、海鲜研究组和海藻研究组，研究去除鱼腥味、改善风味和提取健康营养成分的方法。金正恩继承了前2个太阳的习惯，非常爱抽香烟，因此第六实验室有一个烟草研究团队，研究如何预防肺癌和高血压等成人疾病。这里有国产烟草研究组和进口烟草研究组，研究低尼古丁和低焦油的香烟。专门从事疾病研究的7号实验室内设有肥胖症研究组、动脉硬化症研究组和高血压研究组。8号实验室负责综合分析食品原料及特产成分。如今的万寿无疆研究所已成为一个综合性研究中心，涵盖生物医学、营养学、遗传学和抗衰老技术。机构高度保密，由护卫司令部军人24小时武装守卫。外部世界对他的了解主要来自脱北者证词和情报报告，因为北韩官方从未公开承认其存在。在上世纪90年代中期的苦难行军大饥荒时期，在北韩的宣传歌曲中，歌词里出现了金正日将军吃着饭团没能挣钱等内容，意思是将军与饥饿中的百姓共患难。与此同时，
金正日还在一遍遍地重复着从他老爹金日成时期以来就一直承诺的要让人民吃白米饭、喝上肉汤的口号。这多少会让不明真相的北韩人民感恩金正日是一位与人民共生死的领袖。但是稍微有点脑子的人都看得出来，二将军那圆润的脸庞和圆鼓鼓的肚子，怎么看都不像没吃饱没睡好的样子。真实的情况是，二将军确实是需要吃点粗茶淡饭了，因为将军体重确实失控。与当时大部分普通北韩人感受到的幸福的浮肿不同，将军身上是实打实的膘肥体壮。如果要说谁最了解金太阳们吃什么的话，那就要数曾经担任过金正日私人厨师的日本人藤本健二了。藤本健二是日本寿司厨师，他在1988年至2001年期间曾作为金正日的私人厨师。他于2001年借口离开北韩，定居日本，并多次透露有关金正日家族的细节，发表相关著作。在藤本担任金正日专职厨师的期间，北韩刚好正处于大饥荒之中。藤本在回国后，藏在口袋里的一张金正日私人食谱显示，在北韩饿殍遍地的苦难行军大饥荒时期，金正日每天依旧是山珍海味，其中出现频次最高的就是鲨鱼翅汤，一道鱼翅汤的成本在30万韩元左右，也就是200多美元。所有菜中最贵的就是鳗鱼配鳗鱼鱼子酱，一道菜就要200多万韩元，大概1600美元左右。按照当时北韩黑市汇率1美元对150朝币，黑市的大米价格最高也就200朝币1公斤，也就是说金正日一碗1600美元的鱼翅汤可以在黑市买1200公斤左右的大米，在苦难行军大饥荒时期可以救活多少快被饿死的人。而让人震撼的并不仅仅只是菜肴的价格昂贵，其实金太阳们的食物其中暗藏着让领袖万寿无疆的玄机。大家可能都会认为万寿无疆研究所会研究出各种的灵丹妙药给领袖服用，以达到长寿的效果，但事实并不如此。虽然有一个部门专门研究对金氏家族的长寿和疾病特别有效的草药，但这些草药大多数并没有被开发成药物。原因在于，从医学角度来说，药物也是毒药，由于人类直接摄入会产生不良后果，因此人们采用了其他方法，这被称为食补。长寿研究所会将药物喂给动物，通过动物来过滤草药的毒素，然后食用其肉。作为金胖家族食材的动物主要以海藻为饲料，这是因为地球土壤被雨水冲刷，缺乏锰、钴等人体必需的微量元素，以及有助于活化人体酵素的矿物质。因此，例如金正日吃的鸡是用5个月大的鸡做成的，这些鸡主要来自800公尺或更深的深海海藻为食，乳牛也主要以特定产地的海藻为食。1980年代长寿研究发现，当地海藻中的人体必需微量元素含量惊人，于是他们将其指定为金家特供动物饲料来源。长寿研究所也使用绝育猪生产猪肉，每个人只养1头猪，并且非常注重清洁，包括每天按摩、洗澡以及立即清洁粪便。云谷牧场是金正日肉的唯一来源，位于平安南道安州和顺川之间的大南里。这片广阔的区域由7个村庄组成，周围环绕着群山，由第8保安局驻守，使其看起来像一座堡垒。可以说，这里的每一头猪都过得比普通北韩人要好。云谷牧场的工人是从中央党部第5师选拔的，他们负责从那里将食材供应给住在平壤的金胖家族。每天凌晨4点，装满鲜牛奶和肉类的冷藏卡车从那里出发，5点左右抵达平壤。由于担心传染病，工人还被严格要求每6个月接受一次血液检查。金胖家族食用的任何农产品也都严格遵循无污染标准。在种植稻米和其他农产品时，他们从不使用化学肥料或杀虫剂，相反，他们会将草堆肥以保持土壤品质。金日成尤其喜爱野菜，他会亲自从平安南道阳德和白头山等以自然美景闻名的山区采摘野菜，然后空运到平壤供人食用。据报道，
金日成父子所有与食物相关的事务都由长寿研究院下属的第8工作小组负责。该工作小组负责研究野菜的种植和育种。饮水对金日成的健康至关重要。金胖家族饮用的泉水和矿泉水取自深山，经过天然过滤，细菌检测后非常纯净。金日成居住的香山也有很多泉水和矿泉水源，每天都让8工队送水来饮用。不仅要做到绝对的无污染，长寿研究所还为金日成研发了量身定做的蔬菜。金日成接受肾结石治疗后，金正日也一直对这种疾病保持警觉。由于金日成非常喜欢吃菠菜，但是一般的菠菜中的草酸含量非常高，容易在体内形成草酸钙，变成结石。于是长寿研究所专门成立了菠菜研究中心，为金日成开发培育出低草酸的菠菜。金正日的厨师藤本还透露，金正日爱喝法国葡萄酒和白兰地，特别是轩尼诗白兰地。金正日的酒窖有1万瓶酒，经常在与亲信们的晚宴上开怀畅饮。据报道，其中被称为第一研究室的食品研究组还致力于开发易于饮用的健康酒精，以适应金正日的饮酒习惯。烟草研究组则致力于生产即使大量吸食也能不影响身体健康的香烟。此外，专注于肥胖、动脉硬化和高血压等成人疾病的疾病研究中心据称会选择与金正日年龄和体质相似的人员，让他们以与金正日相同的频率和剂量食用他喜欢的健康食品和喜欢的食物，并对他们每天的饮食进行研究和分析。同时，据报道，北韩自20世纪80年代初以来一直致力于此类研究，采购稀有食品，例如据称非常有益的野山参，以及仅在新义州沿岸生长的白海参，以支持金正日的健康长寿。北韩是一个号称拥有3大免费的幸福国度，其中就包括免费医疗。关于北韩普通人享受的所谓免费医疗到底有多么不堪，老影会在后面的节目中专门介绍。总之，用一句话来概括就是免费的才是最贵的。而能享受到在北韩体系中最顶尖医疗条件的，当然就是太阳了。在医疗方面，长寿研究所通过各种努力来为金太阳续命。曾经担任金日成私人医生的金素妍于1992年脱北，他透露，金日成曾指示医生寻找能让他活到100岁的方法，并尝试了各种疗法，这其中有些非常荒谬，还有的甚至非常邪恶。其中还算比较正常的，就是长寿研究所提出的冬眠疗法。冬眠疗法是指无论什么季节都要在户外睡觉，呼吸新鲜空气。这种方法旨在改善金日成的呼吸系统健康，并增强其免疫系统。研究出的冬眠疗法的具体做法就是：夏天在凉爽的山谷里睡觉，冬天即使气温降至-0°C，也要露宿户外，用毯子盖住身体，只露出脸来保持呼吸。那些承受巨大压力或疲劳的人，如果练习冬眠疗法，第2天醒来会感觉更轻松，更精神焕发。透过冬眠疗法锻炼身体，也能帮助他们避免感冒。坚持冬眠疗法，即使每周只有1次，也能改善他们的健康状况。在户外睡觉时，森林里弥漫着宜人的松树的香味，负离子充足，是理想的选择。这是增强免疫力的最佳方法。身为堂堂伟大领袖，当然不会真的露宿野外，但是长寿研究所会根据这套方法来人为打造出与野外相同的环境。夏天，领袖会搬到凉爽的地方，例如白头山的高原，或是北部3尺渊的别墅。冬天，他们主要住在南部有温泉的地区。金日成居住的别墅有着特殊的功能。金日成在锦绣山的别墅，其后方的峨眉山地下铺设直径120公分的大型空气进气管，将新鲜空气引入金日成的办公室、客厅和卧室。别墅外墙用铜覆盖，内墙则用泥墙，这样就能阻挡来自外部的电磁波。房屋内全年都散发出淡淡的芬芳。这种芳香疗法主要使用野生草药和野参花。野参花被称为空气的健康滋补品，是长寿研究所开发的独特植物。当植物被注入人参、麝香、
牛黄或熊胆汁的浓缩萃取物时，它们会散发出一年四季都弥漫的芬芳。草药气味能够刺激大脑，促进内啡肽的产生。为了持续保持刺激，芳香疗法中使用的气味必须定期更换。长寿研究所还专为金日成父子研发了由传统药材制成的太古丸和柔心丸。太古丸由人参等药材发酵而成，由于制成汤剂后萃取物会蒸发并失去药效，因此只能制成丸剂。太古丸有助于抗衰老、排泄废物和预防中风。据说在中风初期服用，还可以减轻中风后遗症。太古丸可以治疗成人病，增强免疫力，是金日成在冬季服用的药物。柔心丸是一种极佳的减压药。据说，每当金日成在感到昏昏欲睡、虚弱无力时，即使没有胸闷或头晕等特殊身体症状，也会服用柔心丸。给金胖家族研发的药物最初也是在动物身上进行测试的，在进行小白鼠实验之后，又在猴子身上进行测试。研究所每月光从国外进口猴子就达几十只，每只售价超过$2000。动物测试之后，又在金日成高级党校的学生身上进行了人体实验。而之所以不用普通人做实验，而是用干部们来做人体实验，是因为在北韩，像金日成和金正日那样肥胖的人并不多。金日成高级党校的学生是北韩营养最均衡、最肥胖的族群之一。此外，由于他们在校期间住在宿舍，因此很容易受到监控和管理。因此，金日成高级党校设立了专门的临床评估部门，根据学员的年龄、体型和血型，将他们分为测试组和对照组。经过一段时间的测试后，学员会被抽血检测。长寿研究所中有从德国公司进口的最先进的实验室机器，300人的血液，多达20多种血液成分在几分钟内得到分析。北韩自1990年代以来，还一直利用这些尖端设备进行干细胞研究。透过酵素处理，这些脐带细胞被分离成活细胞，再通过美国公司生产的培养基培养，将其中的提取物制成膳食补充剂。在研究所根据党校学生的人体实验结果，验证了其有益健康的功效后，金正日365天都使用它。这种拿人体做实验虽然在外界看来违反伦理，但是更违反伦理的还在后面。金日成的私人医生金素妍还透露，金日成晚年最喜欢的治疗方法是输入同血型的20多岁健康年轻男性的血液，以获得高活性的白血球、血红素和白蛋白。被选中接受输血的年轻人被喂食一段时间特殊的营养饮食，然后他们的血液被抽出来输入金日成体内。除此之外，更变态的是，金正日还会从欢乐组中选出18岁以下的处女，让他们和金日成一起泡在热水里洗澡，洗澡水里还添加了各种昂贵的草药。长寿研究所认为，皮肤就像第2个呼吸器官，沐浴可以让药效成分自然地渗透到身体。他们认为这种方法可以让年轻女孩们腺体分泌的激素可以自然地被金日成的皮肤吸收，从而让领袖获得年轻的力量。在北韩，太阳享受着各种进口的先进医疗设备与医术最精湛的医生。据悉，金日成和金正日在北韩的医疗服务是由专门为北韩高级官员服务的奉化医院与各家医院的院长合作提供的。但即使是如此高水平的医疗团队，他们就连一个小手术都不敢给领袖做。金日成脖子后面的脂肪瘤在70年代早期的时候只是一个小肿块，但是这个小肿块愣是让它长了20几年，变成一个大肿块。按理说，早期发现后，区区一个小脂肪瘤切除手术不在话下，但是一直都没切除。一方面是因为脂肪瘤位置靠近大脑，金日成怕手术出意外，而更大的原因应该是北韩的医生不要说给领袖切肿瘤了，就连建议都不敢建议，因为谁都不想承担责任，也承担不了责任。万一要是出错，那最好的结果也是被送进劳改营包吃包住。所以北韩的医生都会为了保命而不建议任何手术。金日成脖子后面的大肿块直到死后，为了瞻仰遗体时的美观才被切除。如果实在有需要给领袖动刀子这种掉脑袋的活，
一般都会留给海外的医疗团队。有情报称，1991年，一位法国医生受邀为金日成进行了心脏起搏器植入手术。据说这项手术将使金日成的寿命延长10年，但他3年后的1994年就去世了。试想一下，如果是北韩的医生为伟大领袖做这个手术，即使手术很成功，但是在领袖驾崩后，动刀的医生估计会因为没让金太阳多活10年而被处决，或者最轻也会被送进去包吃包住。金正日跟他老爹一样，在后来2008年中风病危后，也是由金正男为其在海外奔赴寻医。日本有媒体曾于2008年10月报道称，金正男在访问巴黎期间与脑神经外科医生见面，之后那位医生前往平壤。金正日非常执着于自己的性能力，他常常用自己的性能力来诊断自己的健康状况。他还专门指示万寿无疆研究院旗下的万青山研究所进行壮阳药研究。从科学上来说，一个人随着年龄的增长，人体性荷尔蒙的分泌量会逐渐下降，进而导致老化症状的出现。对男性来说，40岁以后老化会加速，免疫力也会下降。据称，40岁男性的性功能与20多岁时相比会下降 20%。科学证实，人进入老年后，性功能越强则越长寿。性功能强意味着一个人没有身体或健康问题。据说，北韩长寿研究所曾建议金日成，即使到了老年，也要每周进行适当的性生活，因为这样的性生活有利于他的新陈代谢和心理健康。然而，金日成与金正日似乎误解了性功能强则长寿的科学理念，他们并非注重保持身体健康，而是一味追求性功能的提升。尤其是金正日，他对于追求性能力的渴望近乎兽性。金正日为了取悦自己的老爹金日成，以获取信任，还从北韩各地挑选美女，安置在金日成的别墅里，美其名曰为太阳祝寿。据曾担任过金日成1年半保镖的人透露，金日成对此感到很高兴，非常喜欢看他们表演脱衣舞，这就是最早的欢乐组。而这些欢乐组的成员都是极品美人胚子，年龄在17至20岁之间，都是朝鲜劳动党第5科，从各地为金家太阳精心挑选的。早期在金家政权的洗脑宣传下，北韩普通人最初对欢乐组和第5科的认知是正面的。北韩当局声称，这是为了保卫伟大领袖和敬爱的领袖同志的长寿和健康，是全体党员和党委的神圣职责。官方并不会透露欢乐组内的真实情况如何。据说在金日成老年的时候，虽然在那方面已经力不从心，但无论他走到哪儿，总有2-3名欢乐队成员跟在他身后，他们的快乐让他忘却了一切烦恼和焦虑。他们会和金日成随意交谈，会和他发脾气，会开玩笑，甚至会让他买糖果。这些欢乐组女成员特意让金日成笑得更多，因为长寿研究所认为笑容能激活领袖的脑细胞。与老爹金日成不同，金正日则是通过欢乐组来展现男人雄风，因为他认为自己玩得越多就越健康。所以，自从70年代建立了欢乐组以后，金正日开始陷入了无尽的放纵，因为他的接班人地位已经确立，自己的老爹还能主持大局，不用他操心，他有足够的时间来沉浸在欢乐组中。而且金正日自己一个人玩还不够，还经常与自己的亲信们大半夜的开 party 喝酒狂欢，兴致上来了就让现场欢乐组的舞女们脱得一丝不挂，开舞遮拦大会，场面极度淫乱。后来金正日由于一场醉酒后的车祸差点命都没了，身体也大不如从前，但是还是执着于提升自己的性能力。因为对于金正日来说，如果没有性欲，那么任何食物或补充品都无法满足他。金正日对增强性能力表现出浓厚的兴趣，他下令让时任万寿无疆研究所的首席秘书郑夏哲进行一项前所未有的研究，研发一种性增强剂。据脱北的前研究所成员透露，万寿无疆研究所几乎研究过世界上所有能满足性欲的物质。根据其生理作用，性兴奋剂大致可分为4大类：生殖器兴奋剂、泌尿道兴奋剂、荷尔蒙药物、民间疗法。
民间疗法是传统医学，在韩国、中国和日本早已流传。8味黄芩、6味汤、枸杞、3地药草、天麻、阴阳果、人参和野草莓等，长期以来一直被用于治疗和预防勃起功能障碍。还有北韩的蛙油、雄狮油和海豹油，这些药被称为荷花油。在北韩各地，蛇、海豹、野山参以及增强体力的草药都被当作礼物赠送给党。随着年龄增长，金正日的性功能急剧下降，他公开敦促万寿无疆研究所研发壮阳药，认为恢复性功能是长寿的秘诀。他也极力主张从国外进口壮阳药。为了确保金正日长寿健康，北韩各驻外使馆为了表现自己的忠诚而展开竞争，竞相从那些以滋补功效闻名的国家采购独特的药材，并透过中央5部送往长寿研究所进行研究。其中最有效的壮阳药成分是从非洲树木中提炼的玉亨宾，以及产于印度和澳洲的是迪宁。这些天然的非化学兴奋剂只需极小剂量即可发挥性刺激作用。玉亨宾和士迪宁是从非洲、印度等国的植物中提炼出来的，是机场禁运最强效的毒品之一。这些毒品是由第2经济委员会第9局走私到中东的，该公司是一家从事军火贩运的贸易公司。利用草药增强性功能的研究耗资巨大。北韩还专门开辟一个云谷牧场用来做研究，该牧场用昂贵的草药喂养牛、猪、鸡和其他家禽，让草药成分被肉、奶和蛋吸收。最开始的实验对象是大鼠、小鼠、豚鼠等实验动物。实验结束后，进行雄性激素分泌试验、急性毒性试验、后续毒性试验。只有安全性得到确认的药物才能进行下一步。既然是给领袖用的壮阳药，那就必须经过严格的试验，不仅需要验证其毒性，还要得出最合适的用量，少了不起作用，多了会让领袖过于疯狂。所以其中必须包含人体实验。而在北韩，最适合充当人体实验对象的就是金日成高级党校特别单位的党内高级干部，他们的年龄在50多岁至60岁之间。实验的方式是每天早晚给他们服用草药，并请他们填写问卷。这些被作为试验对象的党内高层干部都必须在一番激烈的床上运动后，满头大汗的诚实填写问卷，这种场面确实很滑稽。第2天，老干部们要上交前一天晚上填写的问卷。问卷上的问题一般都是：早上感觉如何？晚上和妻子相处愉快吗？愉快持续了多久？如果把陈伯分为高中第3种，你觉得是哪一种？实验室最终会根据他们的反馈来判断壮阳药的效果。万青山研究所在研发给金正日特制的壮阳药的同时，还起草并提交了一份旨在激发金正日性欲的生活方式指南。他们建议金正日将饮酒量限制在2杯以内，并戒烟。然而，一直以来都喜好烟酒的金正日却从来都控制不了。当时，万青山研究所还向金正日推荐了肛门括约肌运动来增强性刺激效果。此外，他们还研发了具有强效性刺激效果的草药和保健食品，这让金正日在晚年依然能够夜夜笙歌。据说，金正日在木兰堂宴会厅的秘密聚会，以及他与欢乐组进行的兽性狂欢，都要归功于研究所研发的补药和保健功能食品的成果。金正日一生阅女无数，其中包括比他大5岁且有家庭的已婚妇女程慧琳、金英淑、洪庆天、高英基、金玉以及数十名不知名的女性。他后来呢，金正恩的生母日本舞者高英基为妾，高英基因乳癌过世后，便与比自己小22岁的金玉仪同居，一直到死。从这也可以看出，特制壮阳药的效果确实极佳。那么问题来了，在经过了前面的一系列骚操作后，北韩的金太阳们就真的能万寿无疆吗？恐怕并没有这么容易。一切关于让太阳们如何注意生活习惯或者注意饮食的做法，在他们看来都是不屑一顾的。因为身为独裁者，既然爬上了高位，就是要随心所欲的享受。如果一味的克制自己的欲望，追求养生、延长寿命，那会很没意思。北韩的2太阳金正日就是一个典型，他极度的享受淫乱，
酗酒、暴饮暴食，再怎么研究万寿无疆也没有用，最后还是只活到69岁就挂了。金正日在70年代刚刚被正式确立为接班人时，正是需要他拉拢亲信的时候，而他拉拢亲信的最主要方式就是每周如期举行的晚宴。在晚宴上，金老大会从他库存1万多瓶的豪华酒窖中拿出洋酒与亲信们畅饮，喝到尽兴时就跟欢乐组的女舞伴们一起开无遮拦大会。每次宴会基本上都到深夜才结束，由于是私人宴会，干部们都不带司机，经常会有人醉醺醺地开着金老大送的奔驰车殒命在平壤的街道上。而有一次，金正日自己也想尝试一下酒后飙车的快感，运气不好的他出事了。据后来脱北的朝鲜高官黄长业描述，这次事故似乎很严重，因为从那以后金正日就没法工作，重要的事情都要向金日成请示。但金日成一直被瞒着，根本不知道自己的倒霉儿子出了什么事，只是被告知他身体不好在调养。金正日放纵的私生活和疯狂的酗酒，让他快速的衰老，甚至看上去比自己80岁的老爹还虚弱。早年的金日成曾经还在长白山森林里打过游击，经过了军事训练，身体得到了一定的锻炼。但金正日就没有他老爹的这种经历了，他完全是享福的一代。作为金太阳的儿子，又是未来的主体思想接班人，他拥有全北韩最奢侈的生活。二将军因为营养过剩而患上了糖尿病和高血压，这在饥荒时期的北韩算是一种罕见病了，因为他的人民正在因营养失调而患浮肿病死去。过度放纵的酗酒抽烟，隔三差五就熬夜开个 party， 还酒驾给自己送进医院。年仅50几岁的金正日硬是把自己搞成了个半身不遂的脑血栓患者。70岁，自己的老爹在这个年纪的时候可能都还健步如飞，时不时就到哪个田间地头或工厂里视察个工作，可金正日却已经走向生命终点。再来看如今的三太阳金正恩，在他2012年刚上台时身高约1.7米，体重180斤左右，但仅仅在几年内体重直接飙升到约250斤。据悉，这是为了模仿祖父金日成来增加威信而故意增胖的。此外，遗传和饮食习惯等因素叠加，导致他处于极度肥胖状态，从而引发高脂血症、高血压、糖尿病等慢性疾病。金正恩于2020年缺席了金日成诞辰的太阳节活动，因此引发外界对其健康的猜测，有猜测称其患有严重的心血管疾病，正在接受治疗。其实对于外界来说，金正恩的健康状况高度被保密的。在他坐火车出访越南，中途停靠在中国车站时，他被拍到丢下的烟头被自己的胞妹金宇正小心翼翼地收好。在参加2025年中国举行的93阅兵期间，还被拍到其保镖将他触摸过的任何一个角落擦拭得干干净净，不留痕迹。不止如此，可想而知，将军每次如厕完成后，他的排泄物都需要一滴不落地被收集保存，带回研究所分析。而这都是为了怕外界从蛛丝马迹中了解到关于三将军的身体状况。但即使如此，有些关于将军健康不佳的迹象是明眼人一看就明白的。此前，金正恩在2018年4月板门店南北首脑会谈期间，从板门阁步行仅约200米越过军事分界线后，就上气不接下气，粗重的喘息声在镜头面前无法掩饰。画面中甚至能感觉到他的肩膀在剧烈起伏。在首脑会谈进行过程中，与文在寅一同散步时，也是喘得不行。2019年冬天，他爬白头山时，看起来疲惫不堪，在雪地中坐下来休息的样子被公开。即使通过电视画面，也能看出他的体力已到极限。在更早的2014年9月，在平壤与妻子李雪主一起观看牡丹峰乐团演出后，就没有公开露面，引发了重伤说等传闻。此后40天后，他拄着拐杖出现在卫星科学家住宅区现场指导。韩国国家情报院在国会报告中表示，据查明，他由于过度肥胖而患有足根管综合征，接受了囊肿切除手术。2019年4月与俄罗斯总统普京会晤时，脸红的发烫，引发了健康恶化说。由此可见，
三将军的心血管系统特别脆弱。据传，这是因为极度肥胖加上家族病史。事实上，肥胖的金日成主席和金正日国防委员长都因心脏麻痹去世，肺部健康状况也不佳。2019年6月板门店举行的南北美首脑会谈后，现场采访的美国福克斯新闻主持人塔克·卡尔森表示，金委员长喘息得像肺气肿患者一样，呼哧呼哧的。关于金委员长健康异常的说法，时不时就会流传开来，也曾被证实为事实。按理说，三将军的易胖体质更要注意减肥，减少喝酒抽烟。相信北韩的万寿无疆研究所肯定也给过他这方面的建议，但是将军似乎从来不在意这些，平常总是烟不离手，体型也是愈发丰满。除此之外，像将军这样的独裁者都总是想要包揽所有的大小事，日理万机，脑子里时刻想着谁要夺权害自己，不仅身体压力大，心理上压力也很大。所以恐怕北韩投入再多的金钱与精力到所谓的万寿无疆研究所之中，将军能不能长寿那就是个谜了。更何况想要活到150岁，你认为可能吗？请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有人预测呢，本世纪呢可能另外可以活到150岁，另外可以活到150岁。